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8月18日新闻，我是嘉豪。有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连载。副总统赖清德访问友邦巴拉圭行程结束，今回来到台湾，中国也讲要取消 ECFA 由台来反制台湾。新北市新店警控抓到一个46岁嫌犯，伊利用美工背景做假钱，这假钱一般民众是无法度分辨是真也是假。马祖华顺队有军官甲这军中的罐头毒箭，64箱拢寄回台湾，互亲戚朋友，检获依照贪污等罪嫌，甲这7个人起诉。副总统赖清德访问友邦巴拉圭行程结束，今日登到台湾。赖清德表示，讲台巴展现兄弟情谊，双方就教育、卫生、医疗、就业等问题继续来深化合作。针对到这个赖清德出访呢，在中国也讲要来甲伊反制，连续5天伫南海进行军演。不过，即马美军也派出着航空母舰雷根号部署伫咧台湾东部外海，卫视是伫咧暗中批评。副总统赖清德担任特使，率团出访友邦巴拉圭，新任总统贝尼亚就职典礼18天来过来。赖清德强调，贝尼亚伫就职演说真罕的2摆讲到台湾，展现兄弟的情谊，双方的深化合作，并且强调国际社会非常重视台湾。全国人民不管各行各业，因为大家的努力，让台湾的实力越来越强，也让国际社会看到台湾是一股良善的力量。因应赖清德过境美国，恐惊新冠大海紧张。美国海军研究协会讲，航南雷军号打击群部署台湾东部外海，美军证实雷军号正伫西太平洋执行任务。中共也讲强烈反制赖清德出访，18开始连续5天伫南海进行射击演习。国防部讲，中共演习范围属军化，例行性射击，各军拢有掌握精势。可能是担任一个贺主的角色，也是避免中共蠢动。第二个也不排除类似这个裴洛西在8月访台的时候，美军也是派出航线在邻近的水域进行待命，有这个护航的味道。中军东部战区有按释出上新通奸意味的战魂影片，国防部是以守领海、守中线、守主权的影片来反射，保护中军跨越咱方领海来侵犯主权。尤其美日韩峰会18点场，台海将是讨论的重点。北京国安会发言人柯比则是讲，无人愿意看到台海发生冲突，也无理由来发生。记者综合报道。鸿海集团创办人郭台铭第17引用3者挚爱故事，向校友期郭文德提出合作邀请。校友期表示，进前拜访3届拢无见到面，会搁再亲身拜访。也若郭文德是去到花莲成立校晚会，也安排部落参访，未输是要抢哪赢的选票。邀请柯主席跟侯市长可以坐下来一起喝咖啡，打扮赖清德这次代言人。引用3者伫行动话，爱靠大家团结，才法度打败大野狼。鸿海创办人郭台铭17出席主流民意大联盟的参会，正式向国民党加民众党阵营提出合作邀请。我都想要邀请你跟侯市长一起喝咖啡，一起合作。悄悄无回答，郭文铁进攻东台湾，成立花莲县选铁基友会，也要参访部落，被看作是乌一个国民党的铁票村关民部落，意味真高，也甲炮锤对向中央。你看看现在的政府对的不做，不对的一直做，那很懒惰。一个发动坏需要花40年嘛，那你干脆说等到反攻大陆以后。对了郭台铭的邀请，校友艺术回应，对5月17接受国民党定调了后，把3摆拜访郭台铭拢无到一条门路。我接受国民党征召成为总统参选以后，我亲自3次登门拜访，不得其门而入。今郭董耶喝咖啡，我更应该展现更大的诚意。再次登门拜访，我们要怎么样团结合作？我没有预设立场，我觉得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如果理念相同，我们就可以谈合作；理念不同，那我们就会想办法找出更有智慧的办法。郭台铭强调，对着结论无污蔑立场，校友期是南下屏东来拜票，由屏东县议长周典伦的查某囝现任屏东市长周家琪陪同出席。不过周典伦被看作是支持郭台铭地方的大咖，虽然无强调，不过周家琪讲，因的目标拢是甲民进党救来，虽然说法无同，也不过彼此尊重。记者综合报道。
伫咧进前 Costco 冷冻唔逼出下关病毒了后，即马搁再逼出一进口的 cheese 索纳玛 cheese 装盒包验出1级低干物，宽用1万，而且有民众已经食到巴肚底咯。消费署表示，讲已经被94包，大概有85公斤多。对今仔开始落价也要回收。今下晡呢 ，Costco 也发出声明，讲相关产品已经无卖，会全部退钱以外，也提供补偿金。在这边呼吁所有的我们的消费者，如果你有在后市场有买到好事多公司输入的美国索诺玛精选干肉综合包，它的效期是在2023年10月19号。那这个产品我们就请消费者立即做退回到好事多公司的动作，不要再使用了。也责令好事多公司通知全台卖场预防性下架，停止贩售该项产品。卫生局将依违反食安法第15条第1项第5款规定，裁处新台币6万元以上2亿元以下罚款。Costco 表示会主动联络消费者，把这商品收到回来。只要是今年5月19到8月初八期间，捌买过相关产品，除了退钱以外，还有补偿金。就医生表示讲，国际癌症研究中心已经把宽用1万列作1级低干物，长期接触可能会增加血癌，也有肝核癌的一个风险，甚至是心肌的病变。中银行最近发现讲有几多张500块的假钱才入到市面，甚至出现伫咧毒品交易案查扣的现金内面。警方是继续追查伫咧新店内抓到一个46岁姓电的查甫人，伊利用美工背景伫咧做假钱，而且伊做这假钱呢是一般民众无法度分辨是真也是假。查到这一捆一捆的假钱，摸起来真粗，无反光条。客气若是收到这类的假钱，民众若是起疑，简单几招就使看出真假。不过，只有万一来摕到这种的，连市面上检查的假钱拢分袂出来，莫讲是民众看袂出来。因为这张500块的纸票，做工真幼，也有安全线，该摕对光看嘛，有浮水印。台北、新北、桃园、贵人20外间银行陆续反映，有仿啊敢若真的纸票，世界流出来。田姓范闲曾经交付300多张的500元伪钞给毒品范闲，比对伪钞序号与中央银行提供的伪钞序号相符合。纸会逼出来是因为警方伫查缉毒品时，对毒贩徛家发现假钱，事后甲中央银行通报共款，顺线一直入。才抓到40外岁姓田的查甫人，伊有美工的背景，伫新北市的工作室更加互抄到做假钱的器具，假钱疑似供应予不法集团乌食乌使用，经过一层一层转手留入市面，就惊1000块真简单，互人看破，有时专门做这个500块的假钱。像它这个不会变色，真它会变色。对，它这个还没办法做到变色。这项防假功能被破解，安怎用看出真假呢？警方就提醒用成无这纸钱乌白纹的所在，会碰触纸面，纸钱倒边下面的数字角度不同时也出现由白的变化，这所在拢会使注意。因为若是一个无注意收到假钱就破财了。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中有一间茶米公司，伊用俗价甲人买3万斤的越南茶米，落尾是假做台湾的高山茶伫咧卖，趁这价卡。警方假做是人客去甲买，落尾送去农改场鉴定茶米产地，确定毋是台湾茶米了后呢，甲这细尖的负责人因翁仔某全部拢抓起来。火柜顶元包甲真水的茶叶，讲拢是台湾高山茶。保持的警察含是有数的人员来到台中福气茶叶公司来敲吹，当调查到业者以1斤200买越南进口俗价茶叶，则包做台湾茶，改卖1斤1000块，一个啊就赚5倍这么多。以每台斤平均200元的价格购买越南进口的低价茶叶，包装成台湾的高山茶后，以每台斤平均1000元的价格赚取5倍的暴利，现场查扣不法的茶叶将近5000台斤。警方进前都有接到有境外的茶假作是台湾茶的证据，因假作是人客了后先去买，送农业部茶改场去鉴别产地，用多种元素比对这科学的方法，在共品种的茶叶内面分出这是种在台湾还是国外。茶树品种是一样，但是它种的地点、吸收土壤里面吸收出来的这个元素也会不一样啊。
它跟台湾的不一样啊，我们就会判定说这个是国内的或是境外茶。警方现场是查到福气茶叶公司5000斤假作台湾茶的茶叶，而且因已经卖出28000斤啊。台中地方法院伫审理了后，就共同贩卖假食品的罪，判姓占的负责人含伊姓吴的某1年6个月含1年3个月有期徒刑，犯罪判了2429万防守期，专案会当上诉。记者综合报道。屏东恒春的西门路有一栋公务厝，行透早4点外时阵煞爆炸，这顶啊卡随着火，消防队赶到现场拍火，也发现讲有5台奥多摆互烧掉，加在是无人受伤。警方怀疑讲这是有人去偷放火，伫中昼也甲嫌犯抓到，移送法办。画面内底警察无用汽器，一支灭火器用了，就随佫换另外一支，持续拍火。另外一个人是赶紧甲还未着火，后尾来刷走，这个细字唔通去看到。好烫！昨日透早4点外，屏东恒春西门路，这栋公寓的顶仔骹，一个查甫人灌规桶的汽油，向这栋大楼一直泼。过无偌久，连续出现火光，甚至听到爆炸声。住伫遐的住户是惊一个赶紧撞出来。我一进去，然后再要出来，没有2分钟，整个楼梯口都已经黑麻麻的，看不到路了。都是烟哦。哎，对，好恐怖。对，吓死了！幸好有后面的防火巷可以出来。民众讲，代志发生的前几点钟，都听到有厝边伫冤家，也有警察去现场关心。这个火灾，这住户嘛惊一条，第一时间是紧赶水拍火，嘛紧甲顶仔骹的奥多摆刷互走。不过路尾也是有5只奥多摆着火。警方透过监视器的画面，锁定放火现场的嫌犯。昨夜中昼进前都甲抓到啊。一栋集合住宅为7层楼，那现场的是1楼的骑楼在燃烧机车。因为进球引起口角，双方发生肢体冲突后各自离去。复于凌晨30许，教唆同伙前往陈贤的住所，以汽油点燃现场机车。根据警方的调查。姓吴的嫌犯甲住伫这栋大楼姓陈的朋友，2个人要做伙食饭的时阵，因为敬酒全起冤家，那像是气伫心肝内。了后，甲另外一个朋友，2个人先去加油站买汽油了后，姓吴的查甫人落车去大楼的顶仔骹放火。专案会以涉嫌公共危险罪、甲毁损罪移送屏东地检署侦办。记者综合报道。8月15日天，伫咧台中市北区的公园路，有民众看到一台载加湿桶的货车，这驾驶无把好势，就对车顶连落来。民众也讲，这现场有真重的加速味。这警方也罚驾驶万8块，消防局也要对业者进行稽查。路边伫咧呛白烟，还佫有插片加湿味。这驾驶赶紧停落来看，原来是车顶载加速桶落落来了。有掉瓦斯桶，然后有出烟这样子，然后后面消防车有来。现在大部分都骑车、开车掉下来，也是造成一些意外，可能也不方便这样。落伫涂骹的加速桶，还佫伫咧流开，民众是惊甲唔敢换去。消防队接到通报了后，赶到现场警戒。代志发生伫咧15早起10点，一名姓杨的驾驶驶规台拢是加速桶的货车，经过台中市北区公园路的时阵，可能是无把好势造成加速落落来。搭载运送瓦斯桶时，不慎掉落路面，经检视10回之瓦斯桶外观。桶身已明显有掉落倾砸痕迹。就是这个老板跟主管不在啊，这个事情我们不知道，我们只是员工而已。驾驶业者无愿意回应，不过其他业者表示，在过程除了爱把好势避免害来害去以外，过弯的时阵速度也爱放慢，避免加速桶贵起去。这高咧，这腿在那耸起来啊，安尼它就不会摇晃啊。哦，安尼较安全就对啊。嘿啊，安尼较安全啊。不过即摆有诶。真就是，咱咧为着讲方便啊，拢几乎都无会熟啊，爱是讲边啊一定爱扣起来。经销检视加速桶的外观，看到有明显的落差痕迹，会以违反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会罚驾驶人3900万8块。若消防局也会针对业者稽查来确认敢有符合消防法规无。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台南官店有一个非法矿木材所在，火是烧18工才拍花。也若伫安南区也有一个非法囤物件所在，定定发生火灾。附近居民也定定闻到一寡真歹闻的一个臭味。环保局表示讲，这2个所在早就查到，也移送侦办咯。也强调讲，台南有162个这款非法的场所，市政府表示伊依照这危险程度分类，要来甲因处理啊。
为空中看，规堆废弃的木材捣毁了后是无法度收煞。这个地点是伫台南关灯区的非法蹲茶场。面对这么大的火势，消防员一直咧拍火，不过火却也伫咧废茶内底烧。这场拍火行动到今已经有18日。另外，伫咧安南区，同款有一个非法的废弃物坑地场，一直有火警发生，让当地居民是真头疼。包括我现在站在这里，现在我门都我太冷，我叫什么都要门窗都要锁死的，因为现在味道都有了。有尽量有法度管积极，来安尼管处理你的，无逐工安尼分，囡仔也好啦，老人也好啦，尤其无伫也无感觉，遐变倒来真正拢唔敢开窗仔门啦。停到半冬，真正烧起来，烧了要几个月20几天，这里面真正拢无动，真正无等袂掉啊啦。大拢反抗啊！当地居民话要去市府抗议，会这么受气，就是因为非法的废弃物坑地场，无人管理，搁个发生火灾、空气含水污染等等的问题，全部拢是附近的居民咧承担。这两大废弃物坑地场，其实早就已经立管处罚，不过改善进程却一直有火警发生。那本局在查获之后，都会予以重罚，那并要求清理人尽速清理改善。那除此之外呢，如果清理人迟迟没有意愿清理的话，本局会预估代履行费用，那移送强制执行。环保局讲，目前台南市总共162大非法的废弃物坑地场，遵照统计立管，也是互议员批评市府拢无作为。对此，环保局强调，目前关灯和安南两大非法的废弃物坑地场，检调当咧侦办。也内辖区内162大非法的废弃物坑地场，也会针对风险较悬的地点设监视器，随时监控管理。记者温正雄台南报道。带观众朋友来看国际新闻，讲到这美国、日本、南韩的领袖峰会，按算美国时间18日，伫咧华盛顿特区举行。南韩总统尹锡悦和日本首相菅田文强拢提早一天到位，这也是拜登头一届邀请其他国家的领袖去到台北营举行峰会。不过，南韩的情报单位是认为讲，这北韩将有可能伫咧3方会谈期间试射洲际弹道飞弹。总统专车开到机场，南韩总统尹锡悦落车，甲官员致意，了后坐专机飞去美国。美国、日本甲南韩的领袖峰会，如果伫美国18，伫华盛顿地区附近的马里兰州山区的大卫营展开。尹锡悦甲日本首相岸田文雄伫当地17日已经先出发飞往美国。かつてなく強固な米国および韓国との二国間関係を土台として3カ国の戦略的連携を強化する歴史的な機会になると考えています。这是拜登头一届邀请其他国家的领袖去大卫营举行峰会，各国会议会伫台湾时间19透早举行，针对印太地区的安保情势交换意见，应对中国甲北韩的状况，实施3国的共同军事训练，加分享北韩飞弹的相关资讯，加强安保合作，嘛针对经济合作，包括提悬、半导体等等供应链的强准度进一步会谈。What we expect to see tomorrow will be significant outcomes that will cement our trilateral cooperation going forward. The deliverables that you'll see coming out of that will take that relationship to a new level, and we will continue to work together to deliver benefits. 在峰会进前，尹锡悦已经甲美国总统拜登先电话会谈。南韩政府表示，这届峰会如果至少会发布2个文书的声明，分别是大卫营原则，这甲全球和平稳定的国家合作有关系，甲实施国家安保合作相关的大卫营精神。第3个峰会，如果嘛会和北韩真敏感，南韩情报部门认为，北韩有可能在会谈期间试射 ICBM 洲际弹道飞弹，甲进行武装部队的联合军演来反制这个峰会。国视新闻台是同朋友。在咧马来西亚有一台小型的无人机，17日咧首都吉隆坡附近落落来，造成无人机顶头8人，也佫有车路顶头2个人，这10个人过往。目前无人机的乌鸦仔已经找到啊。那讲到美国西南航空有一台无人机起飞了后，才发现讲引擎伫咧喷火，加载是有安全降落来。在马来西亚索兰高州沙阿南区的亚迪大道，17发生无人机失事的事故，规个车路甲草坡是烧甲臭灰搭，部分的所在乌烟是一直撑起来，4个拢是无人机的碎片。Di mana dalam proses untuk landing, 2 minit lagi untuk landing telah hilang kawalan daripada
tower dan terlibat di jalan raya dan di jalan atas jalan raya dia telah langgar satu motosikal dan satu kereta. 这架失事的细只私人飞行机，17下晡2点外，为兰卡威起飞，原地已经抵达到西邦机场，嘛得到降落的许可。在失事进程，并无发出紧急救援的信息，不过有向正边偏离原地的航道。目前乌阿巴座舱通话器已经找到啊，嘛交予航空事故调查局来判托。现在飞行机顶的2个机师、6个乘客，还有伫地面一个骑奥多摆的外送员，甲轿车的驾驶，2个人拢叫飞行机的碎片击着。 落尾拢总造成10个男性全部罹难，遗体嘛已经拢找到啊，大部分拢已经烧甲真恶变色。当地社群媒体流传飞行机顶乘客的名单，甲起飞进前伫飞行机顶翕相的相片，传出有几个政治人物。目前确定其中一个人是偏行州的行政议员佐哈里哈伦。这架失事的飞行机是豪客 B 级3900型，叫做马来西亚过去46年来第5件甲这个机型相关的事故。 另外一个看到真惊人的画面是出现伫美国，15西南航空一只为德州 Houston 飞去墨西哥坎昆的班机，起飞了后无偌久，这边机室边的引擎开始喷火，有乘客讲听到嘣一声，而且闻到汽油的味。飞行机随飞到去 Houston， 平安降落伫威廉佩特斯货币机场。西南航空表示，飞行机起飞了后发生机械问题，降落了后已经有送去维修，而且有派其他的飞行机去载旅客。 公司新闻是会中编译。伫咧加拿大国内目前有1000外的树林发生火灾，其中中西北区的火呢，特别拖到这北部的黄都镇，地方有2万名民众是赶紧撤离，情形真紧张。咱来讲到西班牙的加勒比群岛，目前也有一场40年来上严重火灾，这火灾范围有2600公顷，约到8000人受到影响。 头前的路拢照火昏，两边的树仔土地烧甲臭干。加拿大西北部地区野火向北部上界大的城市之一的黄都镇烧过去，已经较无16公里了。当局紧急撤离全镇2万的居民，当地机场离开城镇的公路规个正塌，几落百人排队听候紧急军事撤离航班。官员警告，18钟到前就要赶紧离开，啊若无真强的北风会甲大火杀向撤离时阵会经过公路。未来24至48点钟，恐惊是今年热天 上有挑战的关键时阵。We are expecting significant growth, and we are expecting our resources to be challenged from north to south in the province over the next 48 hours. Dry lightning, strong winds, and drought conditions. There is a strong likelihood of new fire starts that will grow quickly and unpredictably in the coming days. 加拿大当地经历历史上上界严重的野火季，全国有超过1000个火场当地烧，其中265位发生伫西北部。专家表示，气候变迁让野火烧炭变得更加严重。另外，西班牙加那利群岛嘛拄到40年来上界复杂的大火。地方政府表示，度假胜地田尼利夫岛的大火已经烧毁超过2600公顷的土地，这个火场差不多30公里宽，7600人受影响。极端高温甲天气的条件，让救火难度大大增加。部署250个消防员，17台飞机往回火场灌救。连气象学家拢表示，加那利群岛所拄到的大火较早拢毋捌看。这场野火发生前，群岛才拄到消防员的侵袭，一寡所在变得真大数，所以大火一个小未收煞。气候变迁是造成大火的原因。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译。中国销售额第2大的房地产开发商恒大集团，拜四伫咧纽约声称破产保护。然后中国第1大的房地产开发商碧桂园也小连续出现违约加债务问题。外界也伫咧烦恼讲，这中国金融也个房产危机会影响到全世界。欠一堆小的房地产开发商中国恒大集团，拜四已经根据美国破产法第15章，向纽约曼哈顿的破产法院申请破产保护。这代表恒大伫其他的地区做承租的时阵，伫美国的资产会当得到保护。虽然讲申请破产会当互公司做承租，想办法继续营运，避免来到破产改线的上尾一步，嘛是有可能活过来。但外界对恒大集团实在是欠伤侪钱的状况，同款是真悲观。
恒大集团是中国销售业第2大的房地产开发商，大量记者互因伫2021年是出现债务违约的状况。去年3月开始已经伫广告落市，今年7月公司的总债务是到2.437兆人民币，大约是10.68兆台票，大约占中国国内生产总值 GDP 的2%。目前恒大已经开始几十亿美金，嘛是中国有史以来规模上大的债务重组。除了恒大申请破产，中国最近嘛一直传出上大的地产商碧桂园债务违约，恐惊会变作后一个恒大。另外，上大的民营金融集团中实集团旗下的中营信托，有30档的商品，即嘛是暂停兑付。会当看出即嘛中国的金融危机是袂当大意的。有专家认为讲，对即嘛中国房产企业是出现违约和亏损的问题，除了中国各大房市真歹以外，嘛和因的现金流有关系。As long as the problem in the cash flow of developers are not solved, it's possible to see more credit events like this here and there across the shadow banking sector. So I think in general it means that investors are likely to be more risk adverse, which doesn't really serve too well for the goal to actually help developers. 北京当局最近虽然是用降价抵押贷款的利率，想要来振兴房地产业，但是房地产是占中国经济真大的一部分。外界烦恼讲，这波房地产的危机，唔若冲击中国，恐惊嘛影响到全世界。公司新闻张如平编译。人讲小贪软家人，在马祖华顺队有一名姓林的中校参谋主任，知影部队罐头定定有剩，就和其他的海巡军官士官也有朋友呢，甲一罐罐头独占，这64箱拢寄回台湾，互亲戚朋友。检方今日侦查终结，依照贪污等罪嫌起诉，这姓林中校等7个人，其中这姓林中校也有社长的上司，已经互免职甲停役处分啦。为什么连罐头也要贪？这前在互牵拖10个人，互扣掉了以上新闻。伊是马祖华顺队姓林的中校参谋主任。今年3月，马航部传出欠缴粮食了后，就连海巡署、金马评分署也被检举后级别高官涉嫌贪污，利益就是幕后指使者，甲部队罐头找做家己使用，则被检方侦查终结。依照贪污罪罪嫌，甲7名海巡的军事官这人来提起公诉。多次将公案巡队同仁食用的食品罐头，以偷天换日更换包装纸箱的手法侵占入己，所图者纵然只是小利，但所为非但败坏官箴，更严重损害案巡同仁形象。因观念罐头配发的4年的中校，对昨日开始，仍然发现存粮有剩，就指示部署先提起报废库房去放。搁找4个海巡的军事官分工，将罐头的纸箱换包装，经由交通船大马支签有64箱，对马祖私运转来本岛。伊的2个朋友伫台湾接应，甲泰山、乌北部也有福隆、牛林土豆这罐头分散给亲戚朋友，查扣到的罐头超过300罐。为防杜类案再生，金马棚分署已全面要求各案巡队落实库房罐头管理，加强指派高阶人员定时清查核付。金马批分署回应，在案的4年的中校甲4长的上司已经是有免职甲停役处分，其他涉案的人员调整正做非主管的职务，只是60几箱的罐头算的，加几万块利益，只是先出贪念来犯案。检方讲败坏做官的界规，警告互前途拢乌有去，实在是真正袂好。记者综合报道。最近南部一直咧落大雨，和高雄、六股、美浓、三连等地区的木瓜，这水上变甲真严重，甚至开始烂去。立委今早起会动农粮署等单位去会勘，高雄市政府表示会全力协助农民争取天然灾害补助。也若讲到这几天落大雨，也或者闸门水库欠水率超过60%，这南部各类水库也特别甜咯。甲无过提起来，看落敢若青青。不过另外一边确实已经暖气生菇。高雄最近差不多逐工落雨，嘛有种无过农民是头壳摸咧烧。你看这电管都很漂亮，很水啊！所以这个东西都是原始性的。农民甲立委တင်前，立委区议员特别会同农粮署、甲高雄市府去六股会勘，因为高雄这5日累计的降雨量超过400mm，超过在顺天气的参数。
预计木瓜若伫咧落雨了后，搁随曝日，可能会伫咧采收了后出现生菇等等的现象。互农民就算采收了后，嘛唔敢出货。这个损失恐惊是真正力。通常木瓜遇到连续性的下雨之后，会导致它的根系受损。太阳出来之后，它的水伤会非常严重，也会影响到它未来的开花结果的一个状况。市府表示，已经积极争取农作物损失现金救助品项28项，木瓜水商嘛会赶紧确认农损，争取补助。不过，这届落雨嘛，互南部水库的脱水率增加。根据水利署的统计，南部8水库从17翻点过到18翻点过。水量增加上济是闸门水库，有366万吨，累计到18下晡4点，仁义潭水库脱水量挖近满水位，乌山头水库超过7成，闸门水库嘛超过6成，也南化水库嘛挖近满水位。落雨结果欠水的情形，不过嘛，互农民拄到农损的问题，互因感觉真无奈。记者综合报道。中国月多数类风台来的时阵，雨水是真高。伫台南北门区就渔民指控讲，北江溪沿岸有一个水门无关起来，这水灌入来附近的温仔内面，这鱼啊虾啊，即马拢死规堆。这水利署第5河川局和管理水门的外包商，今去到现场勘查，包商也承认讲，迄天确实是无关水门，也若涉过这部分会和渔民协调。粉仔水本来是青色，煞反色变粉红色，渔民收起来虾啊死健健。另外，这窟嘛有即马咧温化卡，放窟啊30档的渔民讲，从来无发生过大量死去的情形。因指控顶个月多数类风台来时，负责水闸门的管理员无甲水门关起来，造成海水倒灌，真侪正水灌入去，互原本食咸水的虾啊甲即马挡袂牢。渔民表示，上少损失8成。温啊的土掠落。水味啊，因相关的单位爱来甲阮处理一下啊，袂使讲拢安尼准拄好伊啊。大量的正水走入去阮的鱼温啊，鱼温啊、温啊花，你嘛有看到拢歹去啊。到即马规个水嘛拢抑个变红色的安尼啊。北江溪北尾堤花水门是水利署第5河川局发包予九品公司来管理。申报商表示，迄天确实水闸门无关，地处第4角街北门金湖里家的温啊受影响，甚至道面更严重落落去。事实上那一天是只有淹到大概是那黑色的那一个部分在稍微，因为那一天是刚好又有台风天的影响，大概高上来30公分。那这个30公分就造成刚刚那边的那个道路啊，就是可能有水它那边旁边也有个侧沟，那个水把它溢过来。所有第4角县的乡村里渔民嘛出来指控，即摆水门全部关起来，煞影响因无水通换。包商回应，最近海中因烦恼搁再发生，所以先暂时关起来。未来嘛针对两边取水为关系无共来做协调。另外，道路落去的部分嘛已经进行修补啊。记者李成武台南采访报道。这礼拜受到低压带影响，天气不稳定，各地头拢有落雨。气象局也表示，讲明仔载雨水就会变较少咯。礼拜开始呢，受到这太平洋高压影响，到后礼拜是天气拢真稳定，不过过到了后会落雷公雨。低压带对台湾影响会继续到明仔载，西半部到外岛地区也是有地震雨，或者是雷公雨，其他的地区嘛有可能会有局部落雨的现象。也若为20开始，太平洋高压和低压带会为西部发展，水汽减少，落雨的机会就会变低。那明天的话，在台湾附近呢，仍然是一个大的低压区，因此呢，明天在西半部地区还有外岛的澎湖、金门、马祖，依然是有局部的短暂阵雨或雷雨。不过雨势上跟今天相较的话，可能会稍稍好一些。那其他地区呢，在中午过后，也可能会有局部的短暂阵雨或雷雨的现象。气象局表示，20透早一直到25，过道的西半部甲各地山区，可能也是有局部的地震雨。后礼拜因为雨落较少啊，温度也会逐日回升。不过到24、25这2天，可能会到34度左右。提醒民众都要做好防晒措施，加啉水。随着太平洋高压向西伸展，那雨势也比较趋缓，所以从20号白天开始，温度会逐日的稍微回升一些。不过回升的幅度呢，大概也有限，大概每天1、2度这样。那
到后期的话，可能会上升到33、34度左右的温度。气象局指出，后礼拜袂有啥物天气的变化，因为即马是风太贵，8月下旬可能伫菲律宾东边海面到日本的南边海面，甚至关岛附近拢会有热带扰动，未来变数是真大，气象局会继续观察。记者柯嘉轩、谢桂林台北报道。台北市中山区是市区的黄金地段，也是围路建物改建的热区。根据着建管处的资料，中山北路巷仔内底呢有44台围路基准，土地面积有到1万平。专家表示，讲这围路重建有拥挤的奖励，对这改建是真有帮助。不过登记了后，有一半是徛假咱办公室的这款大楼，这一平就要150万起跳，恐惊是有行无市。位于台北市中山区的国宾饭店通过规模改建，正伫拆除，未来改做新的饭店，也带动周围规模改建。当地徛家讲有建商要来讲起大楼的代志。老房子啊，想需要改建就盖啊，对不对？大家要盖的，你一个人不盖也不好意思啊。中山区是台北市黄金地段，近年来是规模改建地区。中山北路更加被看作是规模一条路。根据台北市建管处资料显示，中山北路甲巷仔内底有44个规模核准，土地面积有1万平。实际来看卖，中山北路有袂少厝等待要拆除重建。专家讲，规模有高额用积的奖励，有助加速来改建。地处大概多数可能会用复合式的规划，例如说像是办公室啦，亦或者是说办公室加上住宅等等的一个形态来去做都更之后的呈现。住宅的单价应该都会在150万以上。国宾饭店那边都要做改建，然后甚至豪宅的部分都陆陆续续推出，那相对的带动这附近的房价会稍微提高，但是以现在跟屋主谈的价钱都可以比较有弹性。老旧商办大楼更新了后，除了重新起大楼，有半数的是徛假办公大楼，也过改建了后，厝价一平会来到150万。对于原来的地主，当然在这个过程中是很明显的获益嘛。民众而言，其实在这个过程中，其实你没有任何的好处。天永凯讲，规模重建主要受益者大部分是银行的财团，也是大地主。虽然改建对台北市都市经济有帮助，不过对多数民众来讲，依然是无大负担。记者综合报道。新北市对9月开始规定，这业红仔机的店家呢，就要离这国小中学100公尺以上。那准伫咧主体区内面，暗时10点到过灯工早起8点呢，必须要有夜间管理。当着状况30分钟内，要有专人去到现场。业者大部分是愿意配合法规，不过因也呼吁市政府就要提供补助，也有辅导。业这套米的机器内面，啥物拢有，都是希望市民众来消费。不过新北市自作宣布贩卖事业管理自治条例，就要伫个9月上路。其中有2项重点，第一个就是这种机器的营业场所要伫国中小、高中100公尺以上。第二，伫主题区，若是伫暗时10点到过灯工早起8点营业，都要有暗时管理维护计划。拄着状况30分钟内，都要有专人到场。会爱算这的人，一般拢是学生啊，爱算的人买。店家也出力有限呢，因为通常遇到这些事情，应该都是直接报警。希望他在店里面做好一定的摄影设备，来保持现场的一定取证，还有录影的及时看到影像的安全。那另外，我们也会希望他有专人来做夜间的管理。营业场所爱离学校100公尺，业者反映讲，亲像台中、桃园、高雄、台北，拢敢若规定50公尺，呼吁市府会当予因补助和辅导。另外，暗时管理维护计划需要时间来规划和执行，9月进前会上赶，希望会当延一个。既然法令过了部分来讲的话，那是否也应该有更充分的时间，让我们准备这些，来达到夜间可以经营的一个部分。经发局讲，目前已经收到超过50件的业者送寄暗时管理维护计划，大概已经核准20件以上。强调讲，业者若暗时的时段无被营业，无强制铁门一定要关，只要机台无通电、无营业行为就会使。记者综合报道。中央航空的空服员有去投诉，讲住伫咧巴黎外站签约的饭店是真无安全，除了有青份人会走入来，而且定定着贼头。中央表示讲，已经要求饭店要加强管理，也会找适合的饭店，确保组员的安全。
空服员伫外地服务，个人的安全非常重要。有中央航空的空服员向媒体投诉，住伫巴黎外站前面有饭店真无安全，除了有不明人士侵入，更加是不时有掉贼头的情形。如果我今天在睡觉，我睡得很沉，然后没有发现有人进来我的房间，那会发生什么事情呢？都是不得而知的。可也许就是这间饭店的内部人员的问题。工会局已经接到侪名空服员的投诉，向公司来反映，希望赶紧来换到安全的饭店。不过一直拢也未经换饭店。休息的时间是放松的状态，他并不会穿着完整的衣服，就会感觉就会要时时刻刻担心说，会不会有人闯进来，就让他们非常的不安全。站在工会的立场，就是有责任告诉公司说，你这家外站的饭店是有状况的，我们会认为公司应该要积极去处理。他们甚至现在自己会去想要上网找把门如何反锁的什么之类的东西。学者建议中央应该要求饭店加强这个保安，保障员工的性命加财产的安全。可能他们就要加强保全啦，聘人去帮忙做保全的工作啦。员工的安全还是要优先注意啊。现在缺工很严重的，员工不好照顾，万一他不想做了，找薪水成本更高啊。对此，中央回应已经要求饭店加强保安，也积极评估其他适合的饭店，来确保员工海外休团安全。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宜兰有一个少年家真爱洗菜市，伊认为台湾的菜市真有特色。伊阁会晓讲台语、华语、英语，还阁有日语。伊用伊的专业知识无共款的语言，带游客洗菜市，甚至有人指名伊爱来家做导览。公司台语台青春咱的梦，一礼拜六暗时7点半，要带大家做伙来去洗菜市啊！真的所以各位，等下他刚刚真的现炸出来的你两边夹的时阵，一口一口小口咬。休热期间，学生对老师去宜兰南北馆市场校外教学，这是宜兰成立上久的菜市啊，已经有100多年的历史。慢慢调，慢慢选啊！有花咧卖菜甲卖肉的声音，也有各种的杂货啊。房主位和合作是少年阿公，伊带学生来认捌伊从细汉到大汉的所在。菜市啊是都市甲农村的连接。房主位希望会当保留菜市啊的文化甲传承，甲农地留予后一代。其实咱从产地到餐桌这一条龙的路径，设一个菜市啊的任何一个角落，你都他了解咱过去到现在农业生产的历程。那如果学生在他们还年轻的时候，可以把这些菜市场一些元素、文化元素，把他们种进去他们的心里，然后未来我们菜市场文化才有延续的可能。真侪学生对菜市啊的环境是真兴奋，透过房主位甲学校的老师，共同设计实景解谜游戏，让学生主动学习，勇敢开喙找答案，为市场美食、技艺甲文化三个层面，认捌菜市啊内底古早的智慧。我觉得它跟我平常想的非常不一样，它是一个很有文化的地方，就是除了平常买菜以外，还有很多可以体验的东西。兄弟啊，为台湾出发，让亚洲其他已开发国家的学校老师，拢有机会来到台湾，来到宜兰，找少年阿公，咱来去洗菜市的过程，了解农业甲生活的关系了后，其实每一个都市内底的菜市啊，都是世界行的农业生活的一个入口。你有看咱遮，其实咱当地宜兰市哦。配合教育、文化，也有食食。少年阿公房主位拍拼向外界推广菜市的文化，进一步了解家己土地故事甲文化，为后一代留下更较好的环境。记者陈兴竹、吴一修，宜兰报道。新竹香山地区原住民纳鲁湾部落，住伫咧部落内面的居民就反映讲，这几天小连续让发现到这有毒的饭丝虫，而且佫会走入去厝内面。上界憾的是，有人伫厝内面一介就掠到高尾的饭丝虫，大家是惊甲屁屁喘。我来检查一下。哎呦，我这按不起来啊，这边。细里检查厝内每一个所在，都惊饭丝虫雄雄走出来咬人。在新竹市纳鲁湾原民部落，最近连续出现饭丝虫的踪掠，互住在遮的人暗时要困，拢无法度安心。我们都没有睡觉，小孩子也不敢去房间，这里都睡在沙发里。为什么跑去这个地方吃很多？还有抓过最大只有多大？哦，很大哦，多大？这么长哎！啊，都什么蛇比较多？眼镜蛇。都是眼镜蛇啦。唔然呢，有人甚至一摆就在厝内掠到9只的饭丝虫。连续了。到昨天一直进来。总共几只？ 9只。
部落最近准备办丰年祭，大家拢烦恼死到游客带囡仔来参加活动，若是拄到饭时抢，恐惊会发生危险。改善土地上面杂草丛生的情形，市政府也提前派遣了除草的厂商到纳鲁湾聚落区域，还有旁边的公园进行全面的除草，也在周遭的菜园放了蛇类的诱捕笼，希望能提高防治的成效。市府表示，目前除了会定期派人来现场扫草以外，也提醒民众要注意安全。若是发现饭时抢，第一个时间要赶紧通知市府前来处理，千万唔通家己用手掠，以免发生意外。记者刘君豪新竹报道。即马现代人真爱饲宠物，讲这饲宠物会当甲伊做伴，袂输是伊厝内面的人共款，而且会甲伊记录翕相，甚至甲伊开一个陪葬页。伫咧德国呢，就一个妈妈最近伫网络顶头熊熊穿起来，不过伊毋是饲猫仔狗仔哦，伊是饲骡骡，而且伊即个骡骡呢，甲手共款遐尔大，这陪葬一声就增加几落万人。用手甲心爱的动物伴捧咧，甲伊放伫镜头头前。这只甲手部变大的骡骡是巴克利饲的非洲大骡骡。The snail is good as a pet because if you once arranged and enclosure properly, you don't need to. It doesn't need so much attention, so you don't need to walk your snail, for example, or it's not loud. You know, they don't need attention. 巴克利住伫德国慕尼黑，有2个囡仔，不过即马伊上界受到关注的。是伊厝内饲的动物伴。巴克利真介意骡骡，先头起是想要伫网络顶分享伊的动物伴，想袂到真受网友的欢迎。因后生看伊可能有做网红的发展性，建议伊去抖音开口做，想袂到随着吸引万外人的关注。巴克利原底是学艺术的，嘛希望真做音乐家，想袂到因为骡骡真做网络红人。伊嘛开始做番食甲卖骡骡生意，即卖伊的仓库有饲差不多5000只无共品种的骡骡，而且有的会当生到25公分长。If you want the snail as a pet, you have to decide what kind of snail you want at first, and if you know that, then you're gonna buy a plastic box or a terrarium, an enclosure for the snail. You need soil, of course, stuff where they can hide in, bowl full of water so they can bath themselves. Food, of course. 巴克利三不五时嘛，伫网络顶分享骡骡相关的知识，甲安怎饲的建议，希望互更较侪人认捌这个安静的动物伴，甲伊做伙进入骡骡恬静、佮优雅的世界。公司新闻，请欢迎朋友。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恁就知。基隆到新竹对25度到33度。苗栗到云林对25度到33度，嘉义到屏东对25度到32度，宜兰花莲台东对25度到33度，平湖金门马祖对25度到31度，还有未来3天的气象。伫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咱再会。